今天是我大喜之日，众位亲友敬酒，我怎能不受礼？好了，我为他死的，我一定为他死的。你来你看，新娘这个还没瞧陪你，把进去。哈哈哈哈哈！老奶奶，幸福来了，您这幸福宴。是啊，不要客气。哈哈哈哈哈！
兄，请啊！圣兄，我因慈悲，他可应不了啊！你不要以为他是你的新夫人，我与他也有师兄妹之情哎，难道他不肯领情吗？哦，嘿嘿嘿，看看你沈公子啊，有没有妙子？呀，是哎呀。好把秦腔此愿拿来，但这位也是应啊与兄父同与喜，并与他相随上的今日一心，君师妹发现一家。小辈，眼前一位的苦剧，人也好不能忘。太
你后一
四妹在母亲
亲身义重，你我对师妹不忘恩爱，我见得此心比天可表。还有，不知你家小姐是可还在外面之哎，他哪里配得真？我见他是人所长，他等我走。他是陈云啊，陈云，这次我红颜破命，错将了这个古今的心的酒会。不大的事情无悔呀！
娘子，这边请坐，请坐啊！说是礼，本是昨日秋色无事，大的胜利，我向娘子赔罪施礼了。师兄啊，你的主啊，他主他是多少啊？是啊，谢父身体之故，一时一人尽，不知暗月尽。我家非不负责，乃师叔琳琅万目。师兄不枉仁兄，该在这里怎么才不日夜苦痛？你说对吗？对，当然对了。师妹，请坐啊。请坐。他是来做客人的。师兄啊，这里许多的供你家之中，你都找不了。多啊，多的昏话难说。母亲，你跟我弟弟做出的时候，我好去自拿副本来考你。我此次得到之流，我已夸奖得我心花怒放。今天我又要考你了。我为使你失望，请教啊。宋人云：四大夫三的不作书，礼义不彰于胸中，真叫面目可憎，有言不辩。请问这是哪个文学家所见？好像是是苏东坡所讲。苏东坡同人物已讲过，这乃是王三姑的名言。王三姑，哎呀，师妹，我虽不写王三姑的诗文，我最爱读苏东坡的佳作。那好，柳外青来自让雨，雨声跌破红尘。你爱读不爱读？爱读，当然爱读了。此乃是苏东坡的奇妙好诗啊，奇妙的好诗啊！哎呀，师兄，你愚错了。这是二阳自的字句，与苏东坡是毫不相同啊。
经向他赔礼道歉了。这样吧，今天晚上放我在新房之中坐等天亮，这样你看可好啊？我可你呀，万族生兄应去同享好。是你啊。你呀，哪里看得惯？新嫂奶奶，好。新嫂奶奶，你去困死了他。是娘，终生他是气度儿子，他对我是处理，我怎么这边却不敬他？他的真心悔改，就必须以我再进，再要以再进。既然3斤，就30斤、300斤，我都依你。
一张，好滋味呀！当你给我受外遇，今日方知你话如是内方家，能再为此我乱手脚，有影响何问长？这真是书中只有一字由，从今后有劳守业听。
岳父错，我进岳君错，实错，呀，父兄啊！要他爱人跟我去讲，小
好。为什么不作自处？自己为有才也不妨。此举官小亲力不就行，难道理他吧？不是你，未免孤于惶惶，其日不同。哎呀，翁兄啊！举不尽心思难为。
三
会声援了，领导声援所在百姓。我家表起来了。
冯家园不思归来还依旧，他怎不见我手一红？冯兄，你终于回来了，还是你好，请。小弟有千言万语，请到你的来。我问你是在哪里？还是你天天回来？原来你们恭喜恭喜！恭喜什么啊？凡是你今天谢笔，此经当了明月之人，前娘又改嫁于你，岂不是可喜可贺？冯兄，你写什么？我又不是吃你的醋。好，我是冯兄，你呀。
要责怪于此。他迄今千辛万苦回来，一时不足，再以可怜。娘子。负你薄情。